被冠上冻龄女神的女星不在少数，一把年纪看上去与年轻时无异，其实这只是一种假象。第一位，赵雅芝。提及冻龄女神赵雅芝一定上榜，但60多岁的她在没有滤镜下老态毕现，满脸褶子，脖子上青筋也爆出，皱纹更是肉眼可见。第二位，潘迎紫。数年如一日的脸庞让她被封为不老女神，但没了 PS 之后的潘迎紫脸部颈部松弛特别严重，就连手上也开始长皱纹了。第三位，许晴。内心还是少女的许晴终究是老了，化妆也遮不住脸上衰老的痕迹，脸蛋松弛尽显老态。第四位，温碧霞。浓妆艳抹也无法掩盖温碧霞的老年，眼角的鱼尾纹和细纹一览无余，就连老妈嘴都出来了。第五位，杨钰莹。甜歌女神也没能逃过岁月，未修图的杨钰莹皮肤松弛掩盖明显，就连身材也开始变得臃肿了。第六位，林志玲。台湾第一美女一直都是元气满满，但保养的再好也看出了年龄感，苹果肌略微显得有些僵硬，就连膝盖上也有好多皱纹。冻龄女神也逃不过岁月的杀猪刀，你最喜欢哪位女星呢？